家好，我是去聊西游。在第四集困囚五行山当中，有一个重要的角色，就是唐僧之母陈广蕊之妻殷温娇。这个角色由黄梅戏演员马兰饰演，马兰是杨洁导演特意挑选的。但是这些年一直充斥着一个假新闻，就是杨洁导演为了让马兰饰演殷小姐这个角色，特意用专机把她接到了西游记剧组。此事一时之间被传得沸沸扬扬，很多人都在感慨西游记剧组不是很穷吗？为什么会为了一个演员大动干戈，专门包机接他进组？西游记剧组到底是有钱还是没钱？事实上这件事纯属子虚乌有，杨洁非常喜爱马兰这部假，他认为殷小姐这个角色非马兰莫属，这也不假，但是他确实没有用专机接过马兰。1984年5月份，西游记剧组首先在镇江拍摄了陈广蕊遇害以及将小唐僧抛江的戏份。几个月以后，剧组又来到云南大理喜洲拍摄殷小姐抛绣球的镜头，这是马兰的重头戏，所有场景全部搭建完成，一切准备就绪。但此时身为黄梅戏五朵金花的马兰，此时却在合肥有演出，而且演出票早已提前预定了出去，来云南拍摄似乎不太可能。此时身为导演助理的王小颖与杨洁导演商议，马兰在演出间隙有一天可以休息，他们可以利用这一天来抢拍殷小姐抛绣球的戏份。于是剧组来了一次史无前例的接力赛，因为那时没有合肥直通大理的飞机，所以剧组首先给马兰买好了合肥去往北京的机票。马兰在北京下了飞机以后有专人接送，转身就上了北京通往云南大理的飞机。到了大理以后，剧组的车早已在此等候，他们火速将马兰送往喜洲的拍摄现场。来到现场后，马兰饭都没有顾得上吃一口，就赶紧进行化妆，然后开始了紧张的拍摄。好在马兰的功底深厚，在有限的时间里圆满完成了拍摄任务。剧组赶紧又按照马兰来时的路线把他送了回去。在剧组紧密周全的安排下，马兰出色完成了这场戏的拍摄，而且还没有耽误演出，可以说配合相当完美。要知道这中间哪个环节出了一点问题，马兰来大理拍摄的计划就会泡汤。也许正是由于这不可思议的壮举，才让杨洁千里包机送马兰的谣言甚嚣尘上吧。